那个就是传送阵，能把所有人传送到一个小世界里。啊，这不就是瓮中捉鳖吗？你能不能用点好东西来形容咱们？伍德兄别怕，我会保护你的。走吧，看看玄机肚子里究竟装着什么坏水。这里就是开会的地方，这么寒酸，连个招待处都没有，确实有点奇怪。这是，看，是圣加罗，那是天庭的天子吗？另外2个人就是引界的繁星和木皇吧？楚叶，那家伙是坤虚洞的。圣加罗，好久不见呀，楚道友。这位强者是你们朋友吗？不是，是仇人。什么？还以为你要一辈子待在坤虚洞呢，有点失望啊。楚道友不必激我，如今我已步入至尊，对过往的恩怨并不在意。你倒是大度。没办法，毕竟我是代表仙界参加会议的。介绍一下，这3位道友分别是天子、木皇以及繁星。这4人年纪轻轻，全都是至尊强者，这就是2届新一代的天骄吗？你就是阎罗仙尊啊！久仰大名，我叫木皇。这人有点太热情了。怎么，阎罗仙尊都不屑于握手吗？还是说你在害怕我？握个手有何可怕？不就是……等等，这是……楚兄这是在干嘛？怎么握住人家的手不松开啊？楚叶，楚兄，你怎么了？这家伙在侵蚀我体内的小世界！可恶，给我放手！我劝你别轻举妄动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如果直接放开手有用的话，楚道友会挣脱不开。这……楚叶，我这是在哪里？